就因为妻子好心收留了一个穷亲戚，没想到这个女人竟恩将仇报，抢走了她的丈夫，还亲手毁掉了她的一切。而这一切都要从那场屈辱的结婚纪念日说起。注意看，眼前的女人名叫宁昭昭。在结婚3周年纪念日的这天，她满心欢喜地来到丈夫周艳林的公司，想给他一个惊喜。然而，她等来的不是丈夫的拥抱，而是她那位绿茶实习生江莹的羞辱。江莹仗着有周艳林撑腰，竟嚣张地拿起一个沾满油墨的公章，狠狠地盖在了宁昭昭的脸上，还轻飘飘地说只是开个玩笑。这油墨是特制的，10天半月都洗不掉，这分明是想让她在整个上流圈子里都抬不起头。更让宁昭昭心寒的是，当丈夫周艳林闻讯赶来时，看到的不是妻子脸上的屈辱，而是实习生江莹委屈巴巴的眼泪。他一把将江莹护在身后，反过来指责宁昭昭小题大做，不懂事，不该跟一个小孩子计较。3年前，这个男人在婚礼上曾信誓旦旦的许诺，绝不会让他受半点委屈。可如今，他亲手打破了所有原则，只为哄另一个女人开心。眼看绿茶的眼泪比珍珠还金贵，周艳林心疼不已，直接抛下脸被盖章的妻子，安慰着江莹。更过分的是，他为了带江莹去参加一场重要的慈善拍卖会，甚至没空理会宁昭昭的哀求，便带着小三扬长而去。他不知道的是，他们急着去巴结的正是海城首富宁家。被独自留在办公室的宁昭昭成了全公司的笑柄。员工们议论纷纷，嘲笑这位总裁夫人没有娘家撑腰，年老色衰，如今连个实习生都斗不过，只能忍气吞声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善良的实习生悄悄递给他一个口罩，也正是这个小小的善举，彻底唤醒了沉睡7年的雄狮。宁昭昭走到无人的角落，拨通了一个尘封7年的电话。电话那头，恭敬的声音传来：“大小姐，您终于肯联系我了。没错，这个被丈夫嫌弃、被小三欺负的家庭主妇，真实身份竟是海城首富宁家唯一的大小姐宁昭昭。7年前，她为了嫁给当时一无所有的穷小子周艳林，不惜与父亲立下10年之约，隐姓埋名，放弃了千亿家产的继承权。7年里，她动用自己所有的人脉和资源，在暗中一步步将周艳林从一个无名小卒扶上了总裁的宝座。而功成名就的周艳林却用一句“我养你”折断了她的翅膀，将她困在了家庭主妇这个金丝笼里。她以为那是爱情的港湾，却没想是埋葬自己的坟场。当宁昭昭回到家，发现丈夫竟将自己最珍贵的订婚晚礼服星海送给了江莹时，她彻底心死。那件礼服是周艳林亲手为她设计的，代表着她曾经最真挚的爱与承诺。如今，这份承诺被她亲手撕碎，送给了另一个女人。既然她配不上他的爱，那她就要将自己付出的一切连本带利的全部收回。宁昭昭一声令下，江莹便被请到了一个废弃的仓库。面对吓得瑟瑟发抖的绿茶，宁昭昭女王气场全开。她告诉江莹，在海城，昭昭这个名字意味着生来就是千娇百宠的命，是她这种人永远也够不到的天。随后，宁昭昭拿出100个公章，用同样洗不掉的特制印泥在她身上一寸寸的盖了下去。你不是喜欢开玩笑吗？现在我也跟你开个玩笑。周艳林回到家，看到被折磨得不成人样的江莹，瞬间怒火中烧。她指着宁昭昭的鼻子，大骂她恶毒是疯子。就在这时，江莹突然捂着肚子，抛出了一个重磅炸弹，她怀孕了。周艳林欣喜若狂，仿佛得到了全世界，而宁昭昭却如遭雷击，浑身冰冷，因为他们曾经也有一个孩子，却不幸生下来就是死胎。她记得失去孩子时，周艳林抱着她说，就算没有孩子，有她就够了。可如今，她却为了另一个女人的孩子对自己恶语相向，骂她连个健康的孩子都生不出来，丢尽了她周太太的体面。看着眼前这个既熟悉又陌生的男人，宁昭昭笑了。就在周艳林准备带着怀孕的江莹离开时，宁昭昭缓缓开口：“周艳林，你没机会了。”话音刚落，一位西装革履的律师走了进来，将一份文件递到周艳林面前，上面赫然写着：“根据7年前您签署的婚前协议，因您存在重大过错，必须净身出户。”周艳林的笑容瞬间凝固在了脸上，她这才意识到自己这7年所拥有的一切，原来都只是妻子给的。那么失去一切的她会如何报复？而宁昭昭的复仇又将掀起怎样的风暴？